嗨，大家好，我是米老鼠，今天要来分享玩小游戏的一些秘诀给你们看。我们马上开始。这次示范操作的是河马哥哥，请大家给他一个掌声鼓励鼓励。从这里就一直线过去，这边没有什么秘诀。再来，这边就是走边边，然后直线顺顺跳过去。再来这边就是走右边，如果人多走中间很容易被卡到，这里就走右边，也是直线顺顺跳过去。什么？怎么可能呢？爬那都是左右跑。这里也是直线走就好，左右跑会浪费掉很多时间，这样跑法就会速度快很多了。哇，这样真的省下很多时间。这关这里可以直接走下去，这边都是直线跳过去，然后就一路直走过去。在这边走右边这条捷径，左边障碍物很多，会被卡到哦。哇，原来可以这样走，大家赶快笔记本记下来。这边不用走上面的木板，直接走旁边这条白色的捷径，然后就直线顺顺跑过去。再来这关，要分享比较有难度的跑法。要多练习，跳得不准就下去了。捷径就是靠感觉走，你可以把地图背下来，这场大家都跟着他走，太厉害。大家通关喽！这关假如比较多人的时候，可以用跳的先跳过，然后可以走这条。刚刚是错误示范，接下来慢动作play给你们看，大家可以看一下起跳的点，当然也是要多练习才会跳得顺。然后这里可以直接跳到对面，哇，这样速度就会快很多咯。再来玻璃桥这关，就是先让想跳的人先跳完，这样才不会被卡到。再来他要秀给你们看，
是需要多练习才会跳得过去。阿纳这次居然跳得过来了，他踩在他的头上耶。他居然被踩死了。哪里？通关喽！这关可以走对高级这边，请他慢动作 ，please 给你们看，从这里跳上去。原来这边有捷径可以跳上去，这里可以站在这边，可以直接跳到对面去哦。哇！这边可以走右边这条捷径，这里就一路顺顺跳上去就可以。在这个点直接跳过去，再来这关可以走这边，简单慢动作 please 给你们看。这里就走右边，不要走中间。教学就到这边喽。接下来要来 PK 大对决喽 ！Ready Go！ 就下去。给我下去。Ready Go！ 等我，等我，等我，扭扭身体，扭扭身体。活动活动筋骨，我们再来一次。